家好，我是格子，今天推荐大家一种这个麦当劳超值吃法，只要19.5块啊，不仅能吃饱还能吃好，走咱们一起去看看吧。我们进来了，今天首先咱们进入这个点餐页面，然后选堂吃啊，然后呢找到这个啊，这个1+1=12，然后点我立即去搭配，咱们可以点一这个，这是牛肉汉堡，然后再选一个这个。OK， 数量一份，然后选小时，小时薯条，哎，找到了，在这儿呢。选小薯 ，OK， 确定。一共是一个随心配12，然后一个小薯条7.5。然后我先用手机结下账啊。2660。然后咱们等着取餐就行了啊！我的超值晚餐好喽。然后咱们现在看一下啊，这个薯条呢是买1赠17.5，就是这个。然后这个呢是随心配啊，然后一个菠萝派，一个双层吉士汉堡，两个才12块钱。总共呢才花了19.5，怎么样，挺值的吧？行，那我就先开吃了啊，一会儿就凉了啊。味道好极了，吃的太饱了，我得出去溜溜弯了，撑坏了啊！这19.5吃的，好家伙，一个双层牛肉汉堡，然后两个小薯条，一个菠萝派啊。在北京这个地儿啊，这个要是19.9啊，能吃的这么饱这么好，已经非常好了啊。然后咱们这。